天随便混吧混吧，天天混吃等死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也是可以的，但是我并没有这样做啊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。你怕啥？他家一共就俩人，哎。识时务者为俊杰。全军出击。谢谢999，中奖是不可能的了，还有3分钟开奖啊，1/3的中奖概率，来一个飞机就能参与我们的抽奖了。单杀飞客送火箭，记住我 ID， 我单杀德赛的时候也没见着哪个人给我送个飞机啥的。你觉得还有信誉吗？你在这还有没有信誉？1/3了啊，一个飞机就能参与我们的抽奖了。掉线了。进化大道上的任务。德赛过气了，德赛最辉煌的时候是由我们给单杀的。胜出你就变强。我可不是在过气的时候。什么就过气了？我赛哥从来不会过气。你放你娘的屁。谢谢蓝脸汉的女粉丝。给你个打吧呢。来人了吧，这是。这家伙。其实他放技能的时候我就知道来人了，因为他往墙里边走了，我不放这E好了，有点上当了，感觉这波有点上当了，这不完了吗？这小子还送个双 buff， 嗨呀，还帮人打了个螃蟹，哎呦我操，俺们家这打野确实是行。还有40秒开奖啊，1/4的中奖概率，1/4。野心需要适时的约束。小心点左边吧。不拘小节，就会坏大事。致命点呀，没想到吧。我有点炎。还有7秒开奖啊，谢谢办卡避免被封苏克妹七舅老爷苏鱼 Quaker， 感谢，求求你给我中一次吧。这还不给你中，恭喜七舅老爷，还是没中。老板不要害怕啊，人会倒霉一辈子吗？不会啊，下波再给你开一个，你再来一波。这扣给你放的，这扣给你放的，这大威呀，楚雨荨，还好啊，他是没死啊，
他这要死了，我游戏直接结束。快点让我推过去！走了，回家了，游戏结束，我们提亚马特了，当圆规人出到提亚马特这件装备，哼，哎呀，拜拜。你这螳螂怎么回事？我发现我是得坐着跟你玩了是吧？我现在得用手跟你玩了，你有点过分了呀这。哎呦！俺们家这行啊，俺们家这是三国羁绊的，我这一看，三国配猩红之月呀、啊，这大卫呀，到哪哪死人，我就发现真的。到哪哪死人呢？社会需要。这波可以上了，技能放空了。这铁男单挑，有点厉害呀，不应该呀，这波怎么能没打过呢？我直接大他二段踢，没踢到多少血呀！哎呀，他 W 就好了。E 先手啊，这个 E 容易空，没敢 E。说实话，这个 E 离墙边稍微有点远，没敢 E。看来圆规人还是得耗。我第一个 Q 没躲掉，打他的时候第一个 Q 躲掉还行。来啊，直接上啊，我这闪应该打着了吧？哎呀，我寻思不会有人注意这种细节呢，真是的。我都没说话，你就过去了呗，你还非得要搁这说一说，那讨厌。你这种人，我跟你说啊，出去就是那种挨揍的类型。人家都没说话，你还在那说呢。一位得体的女士会采用许多手段。Shut down。
个耀光吧。这边这大卫帮我帮的还是可以的啊。绕一圈，这个铁人我估计他不一定能走，我们可以塔下直接打他。干嘛呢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要塔后边来了呢？我杀了，打不死，爆发太低了。慢慢耗吧。厉害。不行了，耗不过了。下边来撤，啥呀这是啊，啥呀这是，哎呦我操，下把你也玩铁子，我不玩这玩意儿了，这波就应该回家，你知道吗？狼了，狼了，狼了，他他妈 Q 吸力这么短啊，不行，打不过，打一波打不过他，这是英雄，快来兄弟，再帮我赶他一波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不行啊，感觉，哎，这，来来来来来，等他对线，等他对线，来，等他对线，我们在这等他，你给我死。反正圆规人这英雄还是比较适合打比赛，打 rank 呀，这英雄发育周期太长了，他得要三项以后才能厉害，然后他还得耗血，这英雄不能打一波，打一波打不过。我们去中单杀一波吸血鬼，杀一波吸血鬼。钱够了，三项了。
我们无敌了。再找一波吸血鬼啊！别怕啊，别怕别怕，我就在旁边呢，小问题。砂糖糖，我来了。呀，不好意思，想玩一波没玩好。哎呀，这阿兵是怎么整的呢？阿兵，哎呀，失败了，减速了，兄弟 ，nice， 小黄毛，小黄毛，一个一个送，对，一个一个送，对，哎呀，这吸血鬼怎么回事？嘎的莱克了，哎呦我操，嘎的莱克了，哎呀，走吧兄弟，吃个车差不多了，无敌了，只能说无敌了，好吧，先来个死亡之舞吧。一没中过，你知道为什么空了那么多一？我打一个人他闪一个人，你有没有发现我一的人全闪现了？这很正常。守一波中塔好吧，今天这场比赛就由我圆规人接管了。干嘛呢？效率是成功的核心关键。我宣布这场比赛现在这里叫做蓝利汉广场。先来个携手吧，只有懦夫才
带线，带线，带线。打大龙应该不太会吧？快打完了，没有视野，我们没办法呀。你单防我，还行吧，给他换掉吧。对面这波血亏，我跟你们说，真的血亏。他们中塔没推掉，下路让我换一个，血亏。铁男还死了，漂亮。送一千，我没有一千，那32比22，我就600块钱，哪有1000块钱呢？哪有1000块钱呢？600+300，这波中路可以来啊，包他们一波，来来来来来，这可以包。哎，不是吧，这干哈呢，这呀，这啥配合呀，啥配合呀，回家守塔吧，哎，别上了，别上了，别死了，没了啊！回家守基地，守一下基地，正好潘森活了，魏也活了，我马上也活了，他们应该拆不掉，问题不大。打扮了，九头蛇不提。哎，小龙要抓了吗？小龙还60秒，有没有红 buff 给我来一个？就是那个熟悉的位置。有耐心才是好猎，否则就是死猎。螳螂可以杀，
来来来来来，这波三打二，可以打。这铁男把他杀了，来。他单挑应该打不过我，你看。小黄毛，让我碰一下，哎，我碰一下就有盾，没事。大龙可以要啊，兄弟们。回家先来个血手，再来个提亚马特九头蛇，再来个针眼儿，我们还差一件春哥就完活了。给队友指挥一波，让队友先别打。好 ，ADC 死了。啊，不是 ADC， 是花雕死了。走一下基地。不行啊，你说这铁男这英雄，你说他恶不恶心，他管我啊，他不让我管队友，太烦人了。他管我。他管我就算了，管我碰摁个傻漏，他们至少他拖了五六秒。